师傅手里的面条如同手绢般跟着音乐舞动，在餐厅里才看得到的拿手甩面特技，这回活生生的搬到大卖场来。原来是在内地拥有117家直营店的川味火锅推出即食汤底包，让民众不用外出排队，在家就能吃到正宗的川味。我们每年大概在11月底到这个3月份这段时间，大概占了全年吃火锅的业绩超过70%以上。那我们就发现在这段时间，因为越来越随着天气越来越冷，大家越来越喜欢吃锅，那这些锅物在卖场就会卖得非常好，所以我们特别在卖场里面，因为我本来就有很好的蔬菜水果，然后很多的这个像肉品啊，这个水产品，你随时要来卖场吃锅都很方便，所以我们就特别引进了在这个 ATT 佛放非常红的这个海底捞的这个汤底。那这个汤底呢，它就可以直接在每民众买一包回到家，直接兑了水煮滚了之后，它就成为一个麻辣锅的汤底。量饭店业者这回大手笔引进麻辣还有清油两种口味的火锅汤底，让消费者选择，并且搭配自己喜好的锅底烹调食用，而经济实惠的特色获得民众的青睐。冬天的话都会喜欢啊，然后都要排队，可是现在如果可以买回去的话，我就不用排队了，我都会想说可以买回去试看看这样子，然后再买一些火锅料就可以了。你民众家你买回去只是一个汤底的部分，你加上水之后，它成为你的一个基本的锅底之后，你再加上你喜欢吃的料进来煮，那对民众来说，它可能就是一个把食物煮熟的一个吃火锅的方式，跟你在店里面吃的方式比较像，也比较有别于我们传统在吃火锅的方式。那这个是一个新的市场哦，我们发现很多年轻人喜欢吃麻辣锅，那喜欢在家里三五成群好朋友一起相聚一起来吃，那我们就希望可以透过我们在这个麻辣锅底的这个部分，提供给民众更多的选择，你就可以在家里有更丰富的这个麻辣锅的选择。寒冷冬天吃上热腾腾的麻辣火锅最过瘾，不过碍于时间还有手艺，想熬出香喷喷的汤头可说考倒了众多的家庭主妇。相信这回有了两款的火锅汤底之后，也可以让消费者在吃火锅时又多了一项新选择。记者刘德瑜采访报道。